刚刚这个刀切火龙果带音效的短视频是用谷歌 VU3生成的。这个是提示词大家可以把这段提示词复制到谷歌的 VU3模型，然后一键生成。如果你访问不了谷歌的话可以用这个人才库 AI 也可以能够生成。去百度搜索一下人才库 AI， 人才库 AI， 点击进来呢，点开就行。提示词是在这资讯中心里面点开的就是这个网站点开这个视频往下拉拉了点开就是这个把这个复制进去，点开复制，然后回到人才库 AI， 然后点击聊一聊，然后选择模型，选择 VU3选择这个VU3然后丢进去，然后发送过去，它就会自动生成带音效的短视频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我的朋友，请点赞加关注，拜拜。